我可不可以另外装？可以，好，就这样。很好吃哦。好，谢谢你。一样可以加佐料哦。萝卜泥、葱、蒜可以加，然后加水果这个醋。没有，因为那个我会知道这间是我姐姐推荐我来的。真的。她跟我姐夫很常来。那你吃看看。好。伊迄白菜以外，迄个这北菜这里，啊，真正过。